向重庆县长、向我们达东民意表演者党校友吴肖庆掌声。谢谢大伙儿啊，谢谢大家。这个为什么又出来一回呢？我们哥俩缺人，我们这儿。按理说呢，这个相声大会五个节目应该是十个演员，但是今天只有八个演员，我们呢只能多演一个节目啊。因为别的这个有的同事啊，他这个临时有事儿，人家就请假了。什么事儿？死了。咱心是真大。死了有事儿，这个德云社好些个出名的演员，没法见面，在这个剧场里头盯着，是尤其我们德云七队的出名的演员又多，少队长孟鹤堂啊，你包括说我们肖哥他最火，我们师哥秦霄贤呀，这些演员都是德云七队的，没错，他们没法见天在这个剧场演出，是临时有事儿，人特警到外头。拍这个电影、电视剧呀、啊、综艺节目呀，挣这个大钱哟，恨疯了吧？恨疯了就来不了了。我们就多演一个节目。这是其一，其二是我为什么又上来呢？怎么呢？刚才那节目我是真生气啊，朋友们。是吗？论捧逗这个节目啊，刚才这俩演员，小龙里外的这叫小龙，里头那捧哏的叫姬晓彤。哎，这两位。好家伙，不可气！你说这个逗哏演员，他怎么说的那个话，瞧不起人家这个捧哏的，对，说捧哏的不能逗哏，这不废话？不是批判你这意思啊？不都瞧不起吗？不是瞧不起谁呀？是捧哏的，是逗不了哏。你说这，那你逗哏你也捧不了人呀？对不对？这话也对。术业有专攻啊，他站里头那样的，他放在阎王里头站的，他那叫捧哏吗？不是啊，这两者都很重要。哎，说这没错吧？实话，你别谁也别瞧不起谁。你离开了，你就是没有这个效果。两者都得配合，还得磨合。这是第一点啊。他刚说那个更生气，还有那点，说里头说那个我们的师哥姬晓彤啊，形容人家叫痴傻呆泥。这话呀，你说一场搭档，你在台上这么说自己的捧哏的啊，说自己的好搭档、自己的伙伴、同事，那姬晓彤痴傻呆泥，这话我听了第一个不服气，难受。谁有我搭档傻呀？我听你都可气，你给我死去！你俩不一回事儿，什么意思？废话不都说捧哏傻吗？不是说捧哏了，你确实他是舞台需要，人生受骗，还人身攻击了是吧？不是人身攻击啊，你确实你脑子不太灵光，你承认不承认？我不承认，怎么着？我也逗哏人？你不用逗哏，咱说了，这是业务分配，对吧？你逗哏证明不了什么，咱们说私底下平时你在后台那个样子，对不对？我后台什么样啊？后台，我这给你学出来啊！装什么？就是说，那么这样的今天该咱们俩演出了，是不是？我每天都该咱俩演出。知道，去玩吧。我操！我弱智啊！弱智，你是绕智吗？什么叫绕智？比弱智还绕一圈。我也太傻了！我叫什么？你骄傲什么？花你两句你上天了是吧？那我也太傻了，那我也怎么还拿上范儿了呢？我这是拿范儿了吗？我说我傻怎么我还得赔个笑脸呗？你确实傻，这不是我胡说八道，你确实你的脑子不行啊。谁说我脑子不行？我脑子好着呢。别说大话行吗？别说大话。怎么不说大话？当着各位的面考考你行吗？随便考啊。测试一下你的智商。你可测呀、啊！不嫌丢人是不是？丢不了人。不嫌丢人，我可就测试一下你的智商了啊！来呀、啊！180，哎，你不傻，行吧？你不傻，咱俩谁傻？啊，拿个这个就算了。现在长能耐啊！现在这种小伙子都骗不了你这个傻孩子了。我们也快骗不了啊！这个，你不说测试你智商吗？我给你测一测吗？测就这么测呀、啊？那我们测，怎么办？我们测你智商。出题呀、啊！
考你。对呀、啊，智力测验是就这意思，是这意思吗？啊，就你这个智力不用测验，我告诉你，怎么不用啊？就你这个智力，我哎，甭说别的，就咱立马见分晓，他有多傻啊？他傻，别说出题考的，你学说几句话你都学不上来，知道吗？中国话、外国话，标准的汉语呀。汉语没问题，普通话能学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学。那学几句？甭多学啊，就三句话，你就学不上来。甭说三句，三十句、三百句我也学得上来。是这话吗？就这话，用不了，咱就三句。来来来，听好了啊！啊，我吃饭，我也请你吃饭。我吃饭，我也请你吃饭。我喝茶，我也请你吃茶。我喝茶，我也请你吃茶。错了不是？没错啊，这就错了。怎么会错呢？没反应过来，没反应过来，再来一遍，再来一遍，来，再来一遍。没错，再来一遍，来，注意点，注意点。我吃饭，我也请你吃饭。我吃饭，我也请你吃饭。我喝茶，我也请你吃茶。我喝茶，我也请你吃茶。错了，不是，没错，这就错了。这怎么会错呢？我让你学几句，学三句，头两句都学了，最后一句干嘛不学呀？最后一句你没说呀？我说了呀。你说什么了？错了，不是。这句也算，这话就这句重要。就这句缺德，整得你老子不行啊！你看吧，老传一贯，我没注意，我要注点意错不了，注意错不了。对，再来一回，来呀、啊！这回咱们增加难度啊！怎么着？咱们加两句话，五句了，一共五句啊！行，来一回啊！啊，你数着点啊！我数着，各位也可以数着点啊！啊，我吃饭，我也请你吃饭。我吃饭，我也请你吃饭。我喝茶，我也请你吃茶。我喝茶，我也请你吃茶。错了，不是，错了，不是，几句？三句。错了。你冷冰了我几句干嘛呀？因为你脑子不行，你反应不过来，学说话你都不行。正经智力测验行吗？智力测验没问题。脑筋急转弯。可以啊。猜东西。我最擅长能猜东西。行，听这题目啊啊，说什么东西？什么东西？什么东西？我问你什么东西？题目来了，有题目了啊！问什么东西？这头向那头，那头向这头，两头向当间，当间向两头。这头向那头，那头向这头，两头向当间，当间向两头。对，柱子，柱子干嘛？柱中间跟两头一样。那中间是烟的。那是什么呀？猜不上来。猜不上来，原形暴露了吗？那是什么？不是我吹牛吧？不是我瞎说。他这后来真这样。猜不上来，告诉你，哎，什么东西？这头向那头，那头向这头，两头向当间，当间向两头。这是一个和尚举俩灯泡。一个和尚举俩灯泡，没说错呀，没说错呀，这你猜不上来，如此简单的题目你猜不上来，这什么题？你连着题还有吗？还猜？再来。什么东西？这头向那头，那头向这头，两头向当间，当间向两头。一个和尚举俩灯泡。不对，那是一个罗锅举俩窝头。罗锅举窝头了，什么叫又改呀？很多答案，你随便说。还有什么答案？一个和尚举俩灯泡，啊、一个罗锅举俩窝头，是一个郭德纲举俩桃。你说。一个于谦举俩钢丝球，一个你举俩小猪佩奇，这是随便说呀。小猪说错，乔治佩奇是女的，举俩乔治是吧？我是在乎性别，你才是猪呢！你猜不上来，你不就跟猪一样吗？你这，你还有吗？这题你还有吗？还猜东西行吗？行吗？问什么东西？什么东西？什么东西？
骡子？飞驴骡子？飞驴又飞马呢？骡子是似驴像马，它不是飞驴飞马，知道吗？那不对，当然不对了。那什么东西飞驴又飞马呀？上来吧，上来吧。什么东西飞驴又飞马？这是话筒。话筒怎么飞驴又飞马呢？问你，话筒是驴吗？不是啊。是马吗？也不是。飞驴飞马吗？这么个飞驴飞马呀？对，就一个错误答案。骡子，你非往外说。那我要说拖鞋呢？你说裤衩都行啊。你说呀。拦着你了，非说骡子的死心眼儿，就这样啊，就这吧，猜不出来。我出一个，你也能出题？废话，我告诉你，说出题目的那一刻，立马答案，我脱口而出。行，你，你来说什么东西能吃、能喝、还能做？什么东西能吃、能喝、还能做？对了，听好了，答案是冰棍儿。冰棍不对，冰棍怎么不对？冰棍能吃吗？你说呢，傻子？不能吃吗？冰棍能喝吗？放到杯子里化了，化成水，端起来咕咚咕咚就喝了。冰棍能做吗？冰棍是哪做的？工厂里头做的吗？不能做，凭空变出来的。是这儿做的，哪个做？坐下的做，坐下的做。问你能做吗？冰棍，嗯。你喜欢也可以，也不行，做不了。冰棍不对，冰棍不对。哎，那答案是什么？猜不着了吧？猜不着。公布答案。你说，说什么东西能吃、能喝、还能做？什么？面包、牛奶和沙发。三样。那我要说瓜子儿、汽水和板凳呢？你说呀，我拦着你了吗？说呀。好，这么玩是吧？就这么玩，这么玩是吧？哎，行。听这个题目，你说呀，这是一个推理分析题，分析里头的每一个细节都很重要。来，你说，仔细听这题，各位也可以抢答啊。这个题目什么题目？听好了，说有这么大的一个鱼缸，知道吗？傻子，放鱼的，灌上水把小鱼放里头的东西，知道吗？用不着解释，这么大一个透明玻璃的鱼缸，记住了，是透明的。这个鱼缸里头有半缸水，里头呢？有一条小金鱼，有一只小王八，就这俩东西在这鱼缸里头。听好了，说把这个鱼缸放到冰箱里头，听仔细了，是冷藏不是冷冻，放到冰箱这个冷藏里头，塞进去关上门，隔24个小时，听清楚了，24个小时。再把冰箱打开，把鱼缸拿出来一看，这个小金鱼儿不见了，就剩这个小王八了。问怎么回事？金鱼儿跑了，就跳出去了。告诉你，听仔细的，关上门，24小时没打开过，知道吗？跳不出去，鱼缸很大，就半缸水。告诉你有信息，半缸水它跳不出去，满缸的还有可能。小王八给吃了，小王八吃不了那么大金鱼，知道吗？就那么大的，我比划了，有信息的。要分析。看不着，你看，你看，给我又来这刀，又看不着。让你仔细听了，你个傻子，你一天在这儿，我告诉你，听仔细了，怎么了？这么我都比划了，这么大一个鱼缸。你要听题，这么大透明玻璃的鱼缸啊，里头有半缸水，半缸水。对呀、啊，里头有一条小金鱼，有一只小王八。说把这个鱼缸放到冰箱，我都说了是冷藏，不是冷冻。放到冷藏里，关上门，隔24个小时啊，再打
开拿出来一瞧，这个鱼缸里头金鱼不见了，就剩这小王八了。问怎么回事儿？怎么回事儿啊？王八也纳闷儿啊。老秋友啊，问你个问题啊。什么问题？今年多大了？今年25了。25了，怎么了？多大记得事儿呢？多大记得事儿？三四岁吧，三岁。三岁，也就是打记事儿起到现在22年了。对，22年。我问问你啊，这22年当中，你要问什么呀？你见过王八摇头吗？王八摇头？对，这天还真没见过。
这不就是那庙会上耍狮子的吗？嘿，哎，给钱吧。走了，我猜着了。你猜着了？对，真猜着了。真猜着了。准猜着了。准猜着了。给你换一个啊，说。猜着我换一个想法，换一个换一个啊。我猜着了，你给钱吧。那给钱，什么东西？什么东西？庙会上耍狮子的。耍狮子的。对。我问问你，三头有吗？狮子一个头，耍狮子俩人，俩头合起来不三头吗？六耳，有三头必有六耳。狮子俩耳朵，耍狮子两个人，四个耳朵合起来六耳。八条腿，狮子四条腿，耍狮子俩人，四条腿合起来八条腿。一只眼，一只眼啊，一只眼，瞎子。你说一只眼吧，我说了，都听你我说一只眼吧。没有。两个耳朵，以后你别听下面。我说了一只眼了，一只眼有吗？有吗？你这多少只眼啊？你这个？没有啊。瞎子。好，俩瞎子，一个在前头去伺候，一个在后这儿，然后剩下俩眼也都没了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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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你奶奶老妖精，三头六耳八条腿一只眼，我说完了吗？着什么急啊？你说呀、啊。这是我奶奶，抱猫坐三轮。我奶奶抱猫坐三轮。你奶奶抱猫坐三轮？三轮车，这是哪国家民俗活动啊？拜年，抱猫拜年去。拜年，对吧？有三头吗？我奶奶一个头，猫一个头，蹬三轮的一个头，这不三头吗？六耳，有三头必有六耳啊！我奶奶俩耳朵，猫俩耳朵，蹬三轮的俩耳朵，这不六耳吗？八条腿，猫四条腿，我奶奶两条腿，蹬三轮的两条腿，八条腿，一只眼。我奶奶一个头，猫一个头，蹬三轮的一个头，这不三头吗？我知道，问你一只眼，有三头必有六耳。我奶奶俩耳朵，猫俩耳朵，